一直的一直的往前走，疯狂的世界迎着痛，把眼中所有梦都交给时间。想飞就用心的去飞，谁不经历狼狈，我想我会忽略失望的灰，拥抱遗憾的美。我的梦说别停留等待，就让光芒折射泪湿的瞳孔，映出心中最想拥有的彩虹，带我奔向那片有你的天空，因为你是我的梦。会怎么变化都不是意外，记得用心去回答命运的精彩。世界会怎么变化都离不开爱，记得成长的对话，勇敢地说过不再等待。就让光芒折射泪湿的瞳孔，映出心中最想拥有的彩虹，带我奔向那片有你的天空，因为你是我的梦。在家看书效率没有在学校快啊。我还有一年就毕业了，你倒要考研了。哎呀，我正发愁找工作呢，现在你一回来我就更怕找工作了。你可以考公务员啊。我妈也这么说，但是我觉得吧，公务员太单调了。我觉着吧，你可以做两手准备，一边考着公务员一边找着工作都不耽误。我还有第三手准备呢。什么？找男朋友啊。以前我还嘲笑你，现在啊网恋都找不到好的了。怎么办？男朋友子，今天见到了董总，没想到人能老得那么快。睡得太死了吧，电话把我都震醒了。嗯嗯啊。喂，长工吧。哦，小林总啊。老董想不开，先问一步走了，等定了追悼会的日子我再通知你。哎，害你翻车那小子特深沉，不说话我都不敢理他，好像吧
随时可能给你一拳，就那种狠角色。干嘛呢？老董太不服输了，借了好多钱，走投无路了。我早就想到会有这种结果，可我没拦住他。我也要走了。去哪儿啊？离开京沪，回老家。小林，伤心地啊，这是。你呀，认识我和老董的时候，我们意见一直不合，可我在心里是把他当兄弟的，我没拦住他，我拦不住他呀。受伤了呀？没事，摔了一跤。怎么不告诉我一声啊？我这不过来让你看了吗？出去说。哎，是不是你胳膊受伤了才可以提前回来的呀？嗯。你穿的这么正式，跟我挺配的。你要参加什么正经事儿啊？我参加了一个葬礼。哦，谁呀？董建国。说点别的吧，现在心情特别的不好，所以就想看看你。只要看到你，我心情可能就会好点。看来
我的人生价值得到了重要的体现呢。在我这儿很有价值。那你随便看看一辈子。说好了，我会一直在的。哎，那你怎么知道我在这儿呢？你不说了吗？每天你这个时候都会在图书馆，所以我就想过来碰碰运气，看看能不能找到我的救命稻草。当然可以找到了，我一直都在这儿的。谢谢。嗯，走吧。2003年，董总和小林总先后以不同的方式离开了京沪。我们谁都没有猜到，从2003年开始，中国的房价以惊人的速度增长着，进入了房地产产业的黄金10年。上面写着呢，这种太夸张，看到吧？哎，多好看呀！我看还是这个。是吧？下面这个。哎，这个。啊。爸，我和我妈坦白了，我还是想做生意。您就放手让我去做吧。你一个臭小子在美国栽了，现在跟你爸低头了是吧 ？No， 不是低头，是合作。合作？和谁啊？你和我啊？对啊。我想做这个生意，您帮我出出意见，赚钱是其次的，主要是想磨练磨练自己。自己去深圳华强北走走，做生意先要了解市场。华强北就是电子市场这块的风向标，那里打个喷嚏，全国电子市场都感冒。你好，这是我的名片。等明天的嘛，怎么样，靓仔？好啊，明天就不需要了。你一会摘，我给你个 QQ 摘一下，每天早上在上面问一下价格，你就清楚了。哦，好了。我跟你说啊，帅哥，你要做电子产品呢、啊，来我这里就对了。就是春节的时候，我们放一天假呀。啊。中关村那边立马就涨价格了，知道为什么吗？为什么？我们才是市场的老大啦。对，我爸也这么说，所以我特意过来看看。哎，哥们儿，嗯，今天人怎么那么少啊？恐怕要全员变啊，别人都不敢出来啦。啊，最近有传染病啊，人家都不敢出来了。你来的不是时候。你看你就不像是做生意的，看这么帅，就像学生似的。来，长得显嫩呗。嗱，我俾你留个电话，翻转头有咩需要打我电话得啦。哦，打电话。对，这就听懂了。谢谢你啊。好，拜拜。拜拜。你好，先生你好，不好意思，我们收到通知，每天下午都要帮客人量一下体温的。量体温？啊，是的，先生，你没有什么发烧不舒服的吧？没有啊。要不你先回去吧，我量好之后给前台打电话。啊，好的，谢谢。啊。哎，等等等等等等，我给自行车消消毒。来来来，弄过来点。哎，别进去，里面我刚消完毒啊。这几天啊，店里没有顾客，干脆把店关了算了。早该关了，可是关干什么呀？啊？是啊。又消毒呢。啊。哎哎。啊。干嘛去？复查去，那一个人去啊？小山呢？学校不是封了吗？学生都不让出来，
估计啊要到六月份才能回来了。那我陪你去吧，来拿着。哎呀拿着，我告诉你，一会儿把小任他们家也消毒一下啊。走走走，又麻烦。哎呀没事没事。没人啊啊，这挂号都不排队了。是啊，哎，瑶瑶呢？哦，我给他发短信了，一会儿他就过来了。来，先挂号吧啊。好，麻烦你帮我挂个号啊。妈，哎，瑶瑶，魏阿姨，哎，瑶瑶来啦。不是不让你来医院吗？人都躲着医院，就您还非往上撞。不是，瑶瑶。没那么严重吧？你万一不是复查吗？所以我就跟着来了。把口罩给我戴上。哦。妈，我警告你，这是非常时期，这两个月的传染病啊太严重了，不是什么急诊受不了的病，都别来了。你要开什么药，告诉我就行。哦，好。就是给你买的消毒水，在家多消消毒，店也别开了，又没人没生意的。那么严重啊？那你不回家了？我先不回去了，在医院就行，不舒服就行了。你快走吧，快走吧，快走，快走，别来了，快走，快走。我跟你说，那么危险，小心点。口罩，哎呀，我自己来，我太……很不舒服吗？有点咳嗽，检查一下。跟大家宣布一件事情，今天开始全院封闭。封闭，怎么？这半个月大家就别回家了，一会儿赶紧给家里打个电话，要送什么东西放到大门值班室。什么时候是个头啊？这要到什么时候啊？对呀，至少半个月吧，咱们算好的了，没赶上治疗的点。照顾好自己、啊、晚上别着凉啊。哎，知道了吗？那我们回去了。哎，走了、哎、好，走了。想不想我呀？说点正经的。这个最正经了，我可想你了。以前天天见面不觉得，现在好几天见不着，饭都吃不下。哦，这是你妈给你收拾的，内衣多，外衣少。你流氓，看我内衣。来，我看看。嗯，没瘦，还胖了。别碰我，有病毒。怕什么？大不了一起死。呸呸呸！死什么呀，让你注意一点。我在来的路上已经决定了，等这阵子一过，咱马上结婚。你现在说这个干嘛呀？不乐意啊。我知道你还年轻，可我虚岁都35了，再等下去都该不惑了。你看你漂亮还显小，我呢，我这工作操心多，老得快，再不早点结婚，人家真以为你嫁一老头呢。谁说的？你一点都不老。行了，我家有镜子，用不着你违心夸我啊。行吧，行，我就去准备了。你要是敢在这儿亲我，我就答应你。我算了，走了。哎，来来来，你过来。你别勉强啊，我开玩笑的。哎呀，好啦，还真亲呀、啊，老不秀。在医院注意安全啊。嗯。我一会儿去买戒指，你把尺寸量好给我。嗯。那我走了。嗯。
回去吧。做表的尺子呢？刘云给弄折了，我那还有一把，你要吗？要，现在就要。着急，等会儿。哎呀，着急，十万火急！哎呀，现在给我拿过来啊！先生您好，请问需要帮忙吗？啊，我先自己看看啊。好的。哎，你好，这个让我看一下好吧？好的，谢谢。你看一下喜欢吗？人家说不喜欢呢，还能再换一次。你怎么送结婚戒指，连购物袋一起送啊？这不是让你拿的方便吗？那我一会儿再看吧。哎，看仔细啊，不行我去换。不行也不换啊！你送我的结婚戒指，怎么能随便换？就没有什么想对我说的吗？哦，明儿我真得去趟你们家，问一下你爸妈哪儿办酒席好。我家倒方便，就我一个人，没人有意见。不是说这个。哦，你十一有假吗？你故意的吧？那你想听什么？好听的。你是我在这个世界上见过的最漂亮的姑娘。从哪儿学的呀？这么会说。以前是小流氓的时候，什么没见过没听过。李宁峰。真话。算你勉强过关吧。那小流氓有没有教你一点别的呀？哎呀，喜欢吗？怎么还买两个呀？让你选呀。还买个金的，土死了。哎，在医院照顾好自己。嗯，按时吃饭啊。好。知不知道？知道了。进来一个疑似病例，赶紧通知各病房，不要随便走动。好。瑶瑶，快点。好，马上过去。我先不跟你说了，有情况。哎，李宁峰，你一定要记住我现在说的话。嗯，你说。我爱你。妈，我凯旋归来了，你还不出来迎接我？哎呀，女儿啊，总算回来了！哎呦呦呦！哎呀，让妈抱抱，让妈抱抱！哎呀，让我看看！哎呦，瘦了，是不是没饭吃吧？啊，你看这都瘦了！这担心的我天天觉都睡不好。这没事就好，没事就好啊！哎呀，你们干嘛呀？妈，这两件脏衣服你给我洗了，手洗，都是好衣服，机洗啊，容易变形。行。你妈现在就给你去洗，我帮你啊。啊，我看看，手今天头发还可以。爸，好看吗？嗯，好看。这个呢？怎么两个呀？哟，戒指呀！让妈我好好看看。哎呀，这个黄金的好看。这个呢？哎，
这不银的吗？这银的都不值钱，买它干嘛呀？这是白金的，那我看都跟假的一样。有证书的才不是假的呢。你们怎么不问我谁给我买的呀？这还用着问吗？啊，李宁峰呗。哼，没意思，一点惊喜都没有。准备定了？啊，他非逼我定下来，说他年纪大了。哎呦，哪有啊？那李警官啊，正当年，男人35啊，那是最好的年纪。我也这么觉得。哎，自个儿就定了，你也不回来问问我们俩？我这是你们的小女儿，意思意思的就嫁出去就行了。你们呢，还是关心关心你们的大儿子吧。哎，这孩子，你看看他像被灌了迷魂汤一样，真是的。哎呀，知足吧你啊，多好的女婿啊。人没事就好嘛，对吧？行了，这回你满意了吧？你呀，就嘚瑟了啊！我问你啊，这买两个有什么说法没有啊？有啊。他说小时候喜欢白金的，老了喜欢金子，一气儿都买了，还打折。挥霍，不老婆挥霍才是王道。郑莹莹，出来！你不是今天值班吗？我就没去找你，还想给你个惊喜呢。那完好无损，如意归来。过来。干嘛？快点。好的吗？回来了。啊，把东西放下，赶紧吃面。哎，哎，我跟你说啊，特逗。我今天从酒店出来，那酒店门口就挂一横幅，上面写着。热烈庆祝本酒店某某某被排除疑似病例。现在都查得严，你跑车没被查呀？我还好，我知道查得严，我就一直在城外绕，跟你差不多，俩月没回来了。你筷子在里边自己拿。啊。哎，我跟你说啊，这次我到了那地儿之后太喜欢。遍地都是创业故事，随便拎出来一个都能写小说。哎，有个女的跟我一样，学习不好，然后人家就去外企去绕线当女工，后来又去什么车站去卖零部件，结果啊，人家就这么一步一步一步的开了自己的厂子，厉害吧？我这回回来，想明白一件事儿。什么？我还有机会吗？和瑶瑶，你给我一句实在话。你说真的？这趟在深圳。那边疫情挺严重的，但是我自个儿什么都不怕，就是心里惦记瑶瑶。要是能给我插对翅膀，我指定就飞回来了。
虽然这么干挺不地道的吧，但是公平竞争呗，只要你不介意就行。人生苦短，我想追瑶瑶。他要结婚了，结婚？他才多大呀？说大不大，说小不小，都已经工作四五年了。他要结婚，没人能拦得住他。喂，瑶瑶，你回来了？哦，对，我刚从深圳回来，要不你陪我吃点东西去吧？好。嗯。想吃什么？我这里有优惠券。不用这个，你想吃什么告诉我，我去点。我不饿呀，我刚吃了午饭出来的。我饿呀，我刚从深圳回来。嗯，那行，你看着点吧。我要一份炸鸡排。等着。来了。找我什么事啊？心烦要我开导？从美国回来一直没正经聚着，想单独找你聊聊。聊呗，聊什么？你说什么我都爱听。酸吧你就。你去深圳干嘛去了？摸摸路子，准备做手机生意了。不倒腾你的名牌包了？不倒腾了，做正经的。你说饿又不吃，点了一大堆诱惑物，又胖了。吃，敞开了吃，你吃多少给你点多少。你还记得小时候吗？每次你想吃炸鸡排，就会敲诈我。当然记得啦。哎，那年你是14还是15了？15岁吧，初3的时候。那个时候没钱啊，我哥也穷，小山哥也穷，每个星期生活费也就几块钱吧。不敲诈你敲诈谁啊？嗯，你还记得吗？有一次我想喝酸奶，找你借钱，你打开钱包一看，一叠儿100的，得有2-3千吧。你还问我够不够，不过去取，当时真是笑死我了。不就喝杯酸奶吗？有吗？我还干过这事儿。当然有了。我记得高中那会儿，你最爱说的一句话就是“没事儿，哥有钱”，可烦人了。你东哥在你心里就这形象？瑶瑶，怎么啦？没事，快吃。这几个放前面柜台了。好。崇老师大驾光临，小店蓬荜生辉啊！给。谢了。你还真是哈，总是有做生意的路子。怎么样，这店不少投吧？这次是靠我爸，他投的。我之前挣的那些钱啊，在美国全交罚款了，
要想全靠我自己干起这么大一店，估计得卖五年包。不排斥你爸帮你了？那是过去。走吧，今天。怎么样，我这小店还不错吧？这都是你自己弄的啊？必须的呀，我韩东谁呀？来，坐。今儿不忙？我今天休息。行，晚上请你吃饭啊。哎，你接着说啊，怎么就想通了？啊，小时候叛逆啊，觉得听父母话多丢面，是不是？现在长大了，想法也变了。爸妈生意做那么成功，指定有他们的经验。我是他们亲儿子，怕什么丢脸？所以现在就该请教请教，该求助求助呗。成熟了，会正常思考了。那时候啊，不懂事儿，你呢，多包涵。你这个人啊，缺点突出，但是优点也突出，所以不要妄自菲薄。是，钟老师，咱不妄自菲薄。谢谢。这个天哪啊！啊，是啊，这边。哎，给我一个吧，都贴上了，我那屋子不贴不好看。我不是怕你不乐意吗？这不有讲究吗？这讲究什么呀？然后结婚我高兴啊，满院都贴上这红喜字，多喜庆，多好看啊！行行行，来你挑一个啊，我看看。哎，这个好看。哎，你们几个，明天可不许迟到了，千万不要迟到了，菜可好吃了，迟到了吃不上那可不怪我了啊。好的，我们好的，放心吧。那我先走了，拜拜。拜拜。明天别迟到啊。好的。哎，穿着制服呢。抱一下嘛。握个手意思一下。讨厌。这都算违反规定了。知道了，李所，你就自己折腾自己吧。明天结婚，今天还值夜班。我自己定的规矩啊，单身得多担待。今儿最后一天单身，我得站好最后一班岗啊。明天别迟到啊。不会，我6点钟下班，7点钟赶到你那儿，正好。不着急，一定要吃早饭。知道。那我就不送你了。啊，不用送我，我坐公交回去方便，比坐你的自行车舒服多了。哎，你想送我还送不了呢。知道知道，违反规定嘛。快走吧，万一你会晚节不保，你们所里的人看见啊，笑话你啊。哎呀，知道了。记得吃早饭啊。知道了，老婆。干嘛呢？哟，玩网游啊？空虚呗。哼，哎，不过我说啊，以前长工搞论坛，现在你玩网游，哼，这个电脑啊，真是害人不浅的东西。谁像你呀、啊，活得跟个古人似的。哼。哎，我给你留了一个动感地带的号，在小周那儿，你自己去拿。啊。杨浩明天结婚吗？嗯，红包准备好了。包多少钱？6000。6000？这么多？你兴奋个屁呀！又不是给你的。哎，我是特意给他定制了这个。一想李宁峰指定不高兴，后来想想算了，图个吉利，包红包得了。哎，还挺好看的，哪儿买的？哦，
我在深圳认识一朋友，他的新创品牌。佐卡伊。我说，难过吗？滚！我拿号的啊。韩东来了，哎，我怕明天起晚了，所以今天就过来了，看能帮你忙点什么。不用，新娘子，不搭理人呢。叫程担忧了吗？按照您的吩咐，叫了。怎么拿我手机呀？喂，不是说不要打我手机吗？打小灵通，手机太贵了，一分钟一毛钱。嗯，好，我知道了。哎呀，马上就睡了，五点还要化妆呢。哎，哎，不错吧？我明天办完服。行啊，挺帅的。那必须的，就是领带短了点，还是身子太长了。领带短可以把它放长，会不聊天你？哎，干嘛找魏小山当伴郎啊？块儿这么大，多费布料啊！哎，我知道你今天心情不好，你别跟我没事找事啊，一边去！谁心情不好？瑶瑶说了，不能便宜外人，所以就让他当伴郎了，还能白赚一套西装。嗯，嗯，我们瑶瑶最有良心了。哎，我跟你说啊，明天我陪酒，你盯着他点儿，万一喝大了丢人。我知道。盯着我干嘛？我还能跟你们丢人了？嘿，你真没少丢人好吗？只想。